甚至连一个安慰的拥抱都没办法给你。这又不是你的错。这就是我的错。我只会跟你说，以后都会变好的，一切都有办法。可是我什么都做不了。果然，我不是你偶像剧里的男主。我没有能力保护你，也没有办法给你浪漫的高光时刻，我只会给你带来危险还有麻烦，太不够格了。你不要这么想，我也从不觉得。其实一直都是我盲目乐观，是我心存侥幸，觉得无论发生什么事情，只要勇敢面对，就都可以解决。但其实人生哪有那么简单？对，人生哪有那么简单？只是我们一时忘记了。是啊，我们还忘记了，我们的人生分手吧。好。I see the light upon your eyes. I see the stars. iQIYI, strange name, amazing shows.